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就是现在出去旅游，感觉各地的商业街都一样，3步一文创，5步一妆造，并且每个地方都有新疆羊肉串、长沙臭豆腐、纯科技鸡蛋仔和我在哪里很想你路牌。比秦始皇统一6国还统一的地方，在杭州叫河坊街，在温州叫五马街，在西安叫回民街，在北京叫王府井，在上海叫南京路。而且餐饮店的价格也巨高，但其实基本上都是预制菜，真的不如去感受一下大自然的一些地方。中国应该去看布达拉宫、长白山、稻城亚丁、九寨沟、敦煌莫高窟、兵马俑、赛里木湖、张家界、内蒙古大草原、云南西双版纳，还有贵州自然景观，这些地方绝对没有一点同质化，样样不重复。